消防车就在我们那个院那个西北门那儿停着，嗯，停着来了消防车往上喷水，我看见那个楼那个正背面好多好多人都在那个空调上面扒着，他从窗子上过来，因为屋里有烟嘛。他那个住院部是有十层高，最高的一个女的在那个空调上面抓着了，看很危险，然后就是赶快去救，最后那个消防战士用那个夫妻快去把他救下来，几乎那个楼背面那个空调上面扒的人都是消防的，救下来。